唐诗三百首，悯农，李绅。锄禾日当午，汗滴禾下土。谁知盘中餐，粒粒皆辛苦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农民辛勤锄禾，正当中午，汗水滴滴落入禾下泥土。要知道，盘中的颗颗饭食，每一粒都是农民的辛劳成果。再读一遍，悯农，李绅。锄禾日当午，汗滴禾下土。谁知盘中餐，粒粒皆辛苦。